掌心向前，宣读誓词。誓词：于是以至诚，恪遵国家法令，尽忠职守，报效国家，不枉费公帑，不滥用人员，不徇私舞弊，不受受贿赂，如违誓言，愿受最严厉之处罚。警示。宣誓人：高雄市长陈其迈。中华民国109年8月24日。愿受最严厉之处罚。居士人重递誓词。请监誓人、宣誓人复位，为进行交接应信仪式。请监交人李秘书长就位。请现任市长杨代理市长就位。请新任市长陈市长就位。交接印信。来宾请掌声鼓励。请监交人、卸任市长复位，卸任市长陈市长请留步。行副市长及首长宣誓就职典礼，典礼开始。
请史副市长代表呈递誓词。请史副市长复位，请全体长官右转向后。请市长及三位副市长移步到舞台前方，率各局处首长向贵宾鞠躬致意。请我们所有首长们往后移动一下，让市长及副市长往前站。请鞠躬，各位贵宾，请掌声鼓励欢迎我们的辛苦新团队。再次谢谢大家，请各位长官陪坐，并将誓词交给我们阶梯旁的服务人员。那下阶梯的时候，请小心脚步。陈市长、夫人、杨代理市长，还有我们今天在座的市府团队的成员，以及今天在座的张前市长，还有黄委员、李委员、这个邱委员，还有今天与会的各位贵宾、各位先进，大家早安，大家好。好好坐，不然高雄市民很恐怖。我想今天我非常的荣幸，也非常的高兴，奉派来参加我的兄长陈市长以及市府团队的宣誓就职交接典礼，心里面非常的高兴。那大家不要疑惑，陈其迈是我的兄长，因为他年纪比我大，虽然他看起来比我年轻很多。那我首先要恭喜我们高雄市民，在大家当家做主的这样的一个仪式、这样的一个行动，我们刚用选票完成台湾民主政治史上一个创新、一个里程碑、一个不可能的任务。那我想这样的一个结果也让全国的各地的首长大家能够有一种体认，真的是要上紧发条，因为选民的监督是越来越严格，选民的托付期望是越来越高。那第二个，我要恭喜其迈市长还有市府团队，那我们终于把高雄收复回来，终于把高雄赢回来，赢得市民的一个托付跟期待。那我们看到其迈市长曾经讲过一句话，说高雄是我一生寻觅的故乡，高雄是我一生寻觅的故乡。我想过去一年多在行政院和其迈市长一起共事，那他给我很多的指导，那我可以感受到他对高雄可以说是念念不忘，可以说是那个情感是无法改变、无法转移。那么我记得高雄发生淹水、发生登革热，他在第一时间就赶回高雄，多次的回高雄来关心。我记得那时候在中央的灾害应变中心，他可以说是神不守舍，因为你的微信的提醒就够用。
所以那时候院长就说：“你跟邓一国有一关心，一出力。”那么只要跟高雄有关的建设，齐曼市长在担任副院长的时候，只要一听到有机会，有任何跟高雄有关，他都非常的关心，耳朵马上被竖起。所以在他任内，他帮忙推动，包括大林埔园区的一个核定，包括捷运黄线的核定，以及包括桥头科学园区的一个推动跟启动，甚至他要求所属的部会缩短这个流程，能够把原来要6年以上的时间能够缩短到3到4年，尽尽早的让高雄可以来拥有更多的科技的发展跟就业的机会。那我想最后我要用一句话来期许也勉励共鸣。我想有一句话叫这个一人有庆兆敏爱之，一人有庆兆敏爱之，一个行事非常的卓越，非常的革命心，非常的正确的首长，可以让全体的市民得到非常多的福祉，可以让全体的市民来仰赖来依赖。我想这是我们觉得陈其迈市长未来要肩负整个大高雄200多万市民的期待跟期许。从今天开始，您大概就是过着身不由己，每天从朝五晚九，从早上大概都会行程满满，行程满档，那都是要为高雄市、为高雄市民的福祉来努力。我想最重要的还是怎么样增加高雄的就业机会，让北漂的高雄的青年有更多的机会，更多好的工作的环境，可以回到高雄来。那也要对各阶层的民众，包括农民，包括劳工，包括传产，包括科技产业，都要得到照顾。我想这是市府团队，这也是陈市长肩膀上的托付跟这个重责。那最后我也要提醒各位市府团队的首长，晚上12点以后手机还是要开着，因为疫情齐迈当副院长的时候，这个沈荣金部长好几个部长半夜1点都有接过市长的电话，所以手机这里电话还是要开，因为市长不只是早起，他还会晚睡，那么他晚上有时候想到好的点子就要赶快跟部长跟同仁分享，那么赶快来讨论，希望尽速的付出行动。那最后我祝我们高雄在齐曼市长的带领之下，跟团队的努力以及委员议会的支持之下，能够虎虎生风，更上层楼，脱胎换骨，市政昌隆，那么市民都得到非常好的照顾跟扶持。谢谢大家。非常谢谢我们市长的勉励，我们市长及市府团队一定会2年拼4年，让高雄大迈进。再次掌声，非常谢谢秘书长，谢谢。继续我们请市长致辞。接获行政院的派令，那么6月13日，那么
会成为我们行政院李秘书长来兼教。我们今天一晃就是两个多月，那么在这里我还是非常感恩非常诚恳。那么在这两个多月以来，那么我的代理团队也不负我们行政院的委任，也不负我们市民的期望，我们在这两个多月让我们的市政能够顺利的推展，也让我们的不管是我在这一个接任的时候所曾经说的，我们在两个多月里面除了我们的市政建设，我们的各项各民服务的工作不能间断以外，我们碰到的是汛期，我们碰到的是台风耗花期，我们碰到的是这个防疫方面武汉肺炎，我们的登革热，我们的汉卡病毒出血热，以及我们的日本脑炎。那么还有最重要的，我们在8月15日我们的市长补选。那么真的非常非常的谢谢我们高雄市民在这段期间的包容，那么以及市民的鞭策，以及我们市政府所有同仁大家一起的努力，让我们高雄在这两个多月能够这个平平安安。那么另外一方面，我们真的要非常的感谢我们的老朋友，能够在这段时间没有台风进来，让我们都松了一口气。刚刚我们李秘书长有提到我们的秦安市长冬莲他是病疫病啊，那么李秘书长有提到半夜都会接到秦安市长的电话这个我可以证实因为我来不得快啊，我来不得快有时候已经睡觉了，后来我太太说你有电话来了，我看真奇怪所以我们的新的事务团队以及我们事务的各位同仁，大家都一定要跟上我们秦安市长的脚步。那么在这里当然刚刚我们李秘书长有提到，秦安市长在行政院副院长的时候对于高雄的关心，那么除了产业的布局，除了桥头科学园区，除了我们大林谷迁出以后我们的新材料循环专区，还有它的产业园区，那其实秦安市长在防疫期间带领我们的防疫国家队，让我们台湾能够将武汉肺炎能够阻截在境外，那么真的让我们台湾现在在后疫情时期相对其他国家能够比较的平安，在这里真的我们要非常非常的谢谢。那我时常说日久他乡就是故乡，那我虽然不是在高雄出生，但是我在高雄36年，高雄已经是我的故乡，所以我们大家怎么样将高雄建设成一个宜居的一个城市，建设成我们年轻人能够安身立命，我们老年人我们的长辈愿意在高雄养老终老，这是我们市府责无旁贷的责任。那我们相信秦迈市长，那么经过我们全体市民的这个委托，我们可以找到一个让我们信任的市长，可以让我们的市政重开机，这个我们可以拭目以待。那么今年是我们打滚更名为高雄100周年，那么我们相信在秦迈市长的带领之下，在我们各位新团队同仁的带领之下，那么在我们市务同仁56000多位我们的公教警消，我们的各位二营业业务的同仁大家的协助之下，一定可以再让我们高雄再更辉煌一点。在秦迈市长未来的这一个带领之下，可以奠定高雄非常非常好的这一个基石，让我们高雄可以再辉煌一点。那么高雄是我们的故乡，也是秦迈市长一生寻觅的地方，所以我们认为
在奇迈市长的这一个使命之下，高雄必定可以再次辉煌，再次展现它的伟大。最后再一次谢谢行政院给我这一次机会，虽然六月十二号接到派令诚惶诚恐，但是今天我真的是心怀感恩，充满感激，感激我们的长官，感激我的代理同仁，感激我的市政府的所有同仁，更感激我的市民能够在这两个多月愿意包容，愿意给我们面子，让我们能够顺利交棒给我们的陈其迈市长。谢谢大家，多谢。非常谢谢我们的杨代理市长杨明春代理市长。那杨代理市长在代理市长期间呢，非常努力用心辛苦的推展市政，在这个地方呢，要再次的掌声，谢谢杨代理市长，我们说声杨代理市长辛苦了，谢谢。表就职也说。
这是他们的期待，这是他们对我们未来的市府团队深深的期许。所以我也要跟所有的市民朋友报告，未来的市府团队从今天开始，我们就要卷起我们的袖子，聊了一定，聊了一定，立刻上工，立刻解决问题，立刻拼建设。这一段时间，我有很多的机会，可以到原乡，可以到海边，可以到山上，也可以到很多我们市民朋友工作的场域。他们就是我们这座城市的主人。对我而言，很多人都问我说，你这次在选举的过程里面，你的腰会不会酸？你压力刚扛没了，面对市民朋友，我也要必须跟大家报告，在8月15号，市民朋友用70%的选票支持。诚如刚刚李秘书长所提的，高雄是一座伟大的城市，用民主来翻新高雄发展的历史。所以我们一年活了3次的选票，我们更要珍惜这一次的机会，全力的来为市民打拼。谦虚谦卑不是挂在嘴上，而是要勇敢的面对问题。假如我们做得不好，在施政的过程里面不符合人民的期待，那我们就必须承认我们的错误，立刻改进我们的错误，能够让我们的市政让市民满意。所以谦虚绝对不是挂在嘴上，谦虚也绝对不是空谈。我也要拜托所有的市府团队，要永远记得，当你的市长90度鞠躬的时候，你在施政的过程里面，你也必须跟市长一样90度鞠躬，谦虚的面对市民，谦卑执政，在施政的过程必须符合人民的期待。第二，我们为市民服务，不需要长篇大论，不需要把所有的数字挂在嘴上，而是必须诚实的面对问题。什么时候可以做好？你要用什么方法？什么时间可以达成？展现一个有效率，展现一个肯负责的执政态度。我相信市民其实对我们高雄市未来的市府团队有非常高的期许，所以今天我们到市政府来工作是何其有幸。在经过那么多的峰回路转，我们更要珍惜为市民打拼的机会。所以我还是要拜托所有的市府同仁，在选举的过程里面，我也把我的施政理念4大优先说明得非常清楚。产业转型优先，来打造一个我们未来有效率、协助企业转型、有正竞争力的智慧城市。创造就业机会优先，我们希望说未来高雄能够成为很多年轻人可以有机会找到更好的工作，成为一个新创之都。交通建设优先，我们希
事，解决空气污染优先。我们未来也会以联合国永续发展目标作为我们努力的方向，打造高雄成为一个宜居的城市。这些施政、这些工作都需要所有不管是市府团队跟我们的市民朋友大家一起来参与我们这一座伟大城市的建设。所以我要再一次的拜托大家，时间是我们最大的挑战，不管在未来的两年，我们都必须把握每一分每一秒，不要忘记市民的托付，不要忘记市民的提醒，更不要忘记我们今天为什么在这里，我们从政的初衷。未来我希望我们的市府团队可以贯彻清廉、勤政、爱乡情的基本价值。清廉是最基本的要求，不管未来的工作有多大的挑战，我们永远要记得市民的托付，不分党派，不分族群，不分性别，住在高雄都是我们高雄市民，都是我们要服务的对象。所以我要拜托大家建立一个以民为本的服务理念，建立一个高雄未来100年在这我们高雄这座城市里面，我们高雄是我们共同的故乡，以为故乡贡献的精神，以为伟大的高雄市民鼓舞为荣。我要再一次的感谢市民朋友给我这个机会，从今天开始我会卷起袖子，用尽我所有的力气为高雄市民答辩。再一次的感谢市民朋友愿意给我机会，我也相信诚如刚刚杨明洲代理市长特别提到，来到高雄很多人在高雄求生，很多人来这里寻找自己的梦想，很多人在高雄安身立命。因为作为一个高雄人，勇敢自信是我们的名字，眼睛怕表喜爱的劲。从今天开始，让我们上后一起为我们这一个伟大的城市认真努力，认真打拼，让我们的高雄更好，让我们高雄能够成为国际一流的港湾城市。再一次的谢谢所有市民朋友，也谢谢所有今天来的与会的贵宾，能够见证我们高雄未来发展最重要的时机。让我们一起努力，让我们一起打拼，为了我们心爱的故乡高雄。谢谢大家，谢谢。谢谢林总的演说，相信高雄市未来在我们陈市长的认真带领之下呢，一定会更美好、更进步。那么我们接下来要2年拼4年哦，高雄大迈进，所以请大家给市长还有我们的市府团队支持和鼓励，大家说好不好？谢谢。今天的就职典礼进行到这里圆满结束，礼成。
都好。来，各位，我们看前面那个首长来，来，各位。表达给各位媒体朋友跟各位我们广大的高雄市民知道，那未来还请各位媒体先进继续给我们指教。我想我有很多地方不是很熟悉，我有很多事情也不是很了解，但是我会随时接受各位媒体记者先生小姐的需求。你们有任何的问题，任何时间都需要联络，我跟各位保证24小时之内我绝对都会接受大家的资讯。你们有任何事情麻烦请跟我联系。那我要再一次感谢大家，也要跟各位抱歉，我们的名片还没有好，那我的联络方式会在那个今天之内全部都设定好给所有的媒体记者先生啊，对各位媒体先进们。那么我们务必会让各位媒体先进们在今明两天拿到我所有的联络方式。那在未来希望各位有任何的指教真的不要客气，我会随时好恭候大家的指教，我也尽我的能力将所有的资讯传递正确无误的传递给大家。那么也希望大家在这个过程里面可能可以要容许我有时候会出一点点小错误，希望给我一些指正。那我们的副局长啊，还有我们新闻局的所有的相关同仁都会竭力为大家服务。我们是一个高雄市政府的资讯平台，我们绝对会将高雄市的市政正确无误完整的传递给大家啊。就像我们市长讲的，我们希望能够马上上工，希望能够符合市民的所有的需求。再一次感谢大家，谢谢，谢谢大家，谢谢，谢谢大家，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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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谢谢大家，谢谢，谢谢。